时间一转眼就过去了3年，一切在我心里开得好纠结。现在倒计时也不剩几天，脚边的纸片来不及去捡，仿佛是快要冲破压力的茧。离校后大家又各自熬夜，早上的黑眼圈，课上的小疲倦，一天一天又一天。我只想要拉住6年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遗憾感谢都回不去昨天。我只想铭记这瞬间，我们一起走过的光年，日月后光年成纪念。